今日中国拥有数量最多的制造企业，规模占据全球总量的20%，产品出口到世界任意角落。然而，在全球产业链中，多数中国制造只占据中低端，挣的只是辛苦钱。转型升级，与德国制造同行，我们仍需付出更多努力。上海拥有中国超大规模的综合交通运输网络，和世界上线路最长的地铁。哎，小谢，啊，你好，你好。一大早，裘新宇就来到上海地铁九亭基地。新修建的地铁13号线轨道列车，计划采购全球最高品质的空气弹簧，以缓解客流量大的压力。裘新宇服务的这家德国空气弹簧生产企业，正是这一领域强有力的竞争者。现在我们想把它方案了，现在德国最新。裘新宇了解到，维修任务繁重，缺乏专业的检测设备，这是让上海地铁车辆维护部门最头疼的事情。而如何减轻这一负担，则是空气弹簧生产企业赢得订单的敲门砖。空气弹簧安装于高铁或是地铁车辆底部，具有大幅度减少颠簸和噪音的作用，给乘客以舒适感和安全性。只有安装了空气弹簧的高铁车辆，才能开到300公里时速以上，否则车辆会因剧烈震动而有脱轨危险。上海轨道交通的客流量相当大，尤其是早晚高峰的时候，它对空气弹簧的承重的要求越来越大，需要更大的承载以及更长的使用寿命，对我们提出一个更高的要求。这个呢，是对我们一个巨大的考验。现在了解到上海地铁的诉求，裘新宇一回到公司就召集同事商议，开会到深夜。德国设计和生产的空气弹簧，在轨道列车上的研发和应用超过50年，拥有诸多经验。那么，德国标准的空气弹簧能否适应中国高频次、大强度的使用节奏？裘新宇必须和德国总部的研发工程师面对面交流和验证，以确保本地化设计的安全。达成之后呢，我会尽快到德国去一趟，跟他们面对面谈一下，看这3点，就是说还有没有最后的一个问题，要确保万无一失。在飞行了8000公里之后，裘新宇来到公司在汉诺威的测试中心，将中国顾客对空气弹簧提出的更高要求提交给德国的研发工程师。通过调整内部压力，空气弹簧能够实现不同的承载能力。根据中国的市场需求，德国同事们很快做出调整方案，并以虚拟仿真的方式向裘新宇展示设计理念。经过缜密的数据分析，工程师们充分相信，他们研发出的空气弹簧完全能够达到中国客户关于承载量的要求。一个产品
你设计完成之后，你只完成一半的步骤，最重要的另外一半由检测来完成。我们通过大量的计算以及大量的实验，以大量的数据支撑为基础，德国同事很严谨地跟我在一起探讨。德国制造是典型的出口型工业，全国近1/3的就业岗位来自出口行业，工业产品总量的一半均销往国际市场。在国际市场上，德国制造的没有竞争对手的独家产品占到30%以上。历经100年，德国建立完善了一整套工业管理体系，并细化为数万条行业标准。在机械工业领域，德国标准化学会提供了全球2/3的国际机械制造标准，共计超过3万项。德企以近乎苛刻的严谨，夯实了德国制造享誉世界的口碑。Deutschland ist sicherlich nicht nur deswegen Exportweltmeister, weil hier alles im Land gut funktioniert, sondern weil man eben auch früh bereit ist, auch Kontakte zu Exportländern aufzunehmen, auch vor Ort zu produzieren. 此刻，位于中国北部边境的黑河已经被无尽的白色包围。零下40度的高寒，却是朱黎坤和他的同事们测试全新一代电子制动系统的最佳时机。自上世纪80年代时，由德国大众领衔，德国企业竞相进入中国。截止到2016年，在中国落户的德资企业已近5000家。与中国发展同步，这些在华德企的产业链条日渐延伸，单纯的生产售卖早已落伍。呼声日高的本土化战略，成为德资企业的发展主流。实现技术转移，在中国构建全产业链条，这是德资企业眼下的工作重心。朱黎坤所从事的研发检测工作，既是德资企业本土化战略的体现。测试进行到一半，车辆突然出现侧滑，这让朱黎坤顿时紧张起来。哎，德力，正好这对开上面有点。朱黎坤将取得的数据和同事们进行分析，查询其中原因。失控。零下40度的高寒和陡滑的冰面，导致汽车行驶工况不稳，造成侧滑。对于实际用车的来说，这一次的故障出现就是不能被接受的。因此，少量的测试还发现不了问题，你可能需要通过成百上千次的测试，所以我们需要严格的把控这一道关，会对一些测试的数据进行一系列的分析。朱黎坤和同事们很快形成了解决方案，通过对软件模型的深入优化，以及车辆平衡的重新校准，问题迎刃而解。新一代电子制动系统上市在即，测试工作由中德两国同步展开。在5个月的实验测试中，朱黎坤团队每天一半的时间用来测试，另一半时间则要将测试结果及时与法兰克福科研人员交流分析，最终协同欧洲完成投产。底线就是安全，因为这些产品一旦投入使用，
普通的消费者在开着他们的车在路上行驶的话，那个时候的所产生的一些隐患，不是一般人所能承受的。情愿丧失一些先机，确保产品的一些性能可靠，把风险降低到最低。如今，全球汽车品牌齐聚中国，品牌竞争日益激烈。飞速发展的中国本土制造企业，更是让德企压力重重。为了应对愈来愈残酷的市场竞争，德国企业唯有加快在中国的本土化步伐。Die Deutschen gehörten sicherlich zu den ersten, die unter anderem auch in der Volksrepublik China auch produziert haben und sich eben hier auch engagiert haben im unternehmerischen Sinne. Und das ist sicherlich auch etwas, was sich dann über die Jahre positiv auszahlt. Jedes Unternehmen in der Branche sich schon damit beschäftigt. Also ganz viele Leute wissen, da gibt es ein Thema, eine Chance auch für die Betriebe. 除了核心技术及设计研发，工业检测也曾是德国企业严防死守的一方秘密田地。而随着德企对本土化战略加大执行力度，德国检测标准也正在进入中国。这是湖北十堰的一家中德合资企业，工程师李师虎正在和同事们就最新引进的汽车减震器进行投产前的检测设置。然后呢，跟我们这个导向呢，它进行一个很好的一个配合。在德企工作了10几年，李师虎内心很清楚，按照德企的生产标准，每一项新的研发成果，不仅仅只是新技术的导入，也是对生产过程中质量管控流程的一次考量。从设计研发到进入生产过程，每个工艺流程的检测必须环环相扣，才能形成品质优越的产品。现在检测这一块是非常重要的。中国的制造业，特别是一些中小企业的，它还是有很大的差距。德国它的生产过程的这种控制啊，包括设备的自动化这一块，确保生产过程每一个环节能够都处于监控之下，在产品质量方面，在自动监测防错这一块，可能也是中国要迎头赶上的。工业检测，德国企业保证产品品质的命脉所在。层层把关，步步为营。德国企业将生产流程规范化，即便在售后，检测也不会终止。Das Prüfverfahren an sich, damit kann ich nur sagen, das Produkt ist gut oder schlecht. Dann habe ich nur gute Produkte, die ich ausliefere. Aber an sich ist die Rückschleife, ist, was mache ich mit dieser Information, um mein Produktionssystem insgesamt zu verbessern, dass ich immer gute Produkte habe. 这是德国最大的风机变速箱企业。在新的行业、新的技术、新的厂房里，检测检验标准得到最缜密的体现。在热处理车间，身穿隔热服的热处理操作工将加热后的零部件出炉淬火，以使齿轮获得最好的性能和更长的使用寿命。热处理后的齿圈也必须经过严密的在线检测，检测人员装入探针，采用高精度扫描，利用3座标测量仪对齿圈进行齿形、齿向测量，检测精度达到微米级，即1/1000毫米，以此保证数十个齿轮联动运转时严丝合缝。风电零部件产品质量要求极高，在这个厂房里，多种在线检测手段并存。检测人员利用移动拉伸探头，覆盖齿轮箱6个面，由里及外、由上而下地进行8次数据采集，
噪音检测数据通过设备进行分析处理，即可查出细微瑕疵。德企花费在检测方面的设备和人员投资不菲，这些特殊的心思和成本，最终都会在产品价值中体现出来。召回通常被认为是企业对产品最负责任的表现，但在德国人看来，召回只是无奈之举。与其亡羊补牢，不如在每个环节防微杜渐。早在20年前，当虚焊严重困扰电气制造行业时，德国电气制造行业首先引进装配有 X 光测试系统的检测仪器，保证了虚焊检测工作的万无一失。今天，这套检测系统已经不算稀奇，但是对待检测的严谨态度已经深深植入人心。在使用人工检测的流水线上，为了避免检测线上的工人疲劳，德企专门开发了一套检测软件，采用趣味游戏式的设计，充分调动检测人员的主观能动性，保证检测的精准度。在这个追求速度与效率的时代，有时候德国人会显得慢悠悠的，但是这种慢工出细活的背后，却是德国严格的标准和强大的检测系统在支撑。重视检测标准，严格执行精密的管控和严苛的监测，抛却急功近利、打磨精品的同时，也在研磨工业人的内心，磨砺出传承100年的工匠精神。这也是中国制造欲要缔造国际顶级品质的必经之路。So, friend, how about the fatigue test for the aspirin system? It's over there. Okay. 在公司总部100多年历史的老工厂里，邱新宇兴致勃勃地跟随研发工程师冯来文考察空气弹簧的测试流程。这个正在高强度扭转试验平台上接受疲劳试验的空气弹簧，是这家德国公司即将要为中国高铁配备的产品。在载荷为120千牛的压力下，空气弹簧的疲劳试验需要进行60万次，以此来模拟空气弹簧在实际使用中的寿命情况。而这只是检测的一部分。与此同时，抗压力、抗极寒、极热气候、空气湿度差别、不同方向的运转等40多项测试也在紧张进行中。这个生产车间里，2000多名一线工人，其中1半人就是为了检测而配备的。我们在一个可换性试验台上，在这个空气弹簧里面冲入等量的这个水压，模拟车辆实际运营的这个状况60万次，这样呢来以此评判我这个产品能满足上海地铁的一个最新的一个需求。伴随德企的本土化进程，严格的德国标准和检测制度也被中国员工所熟知。对中国企业工业检测标准的进一步提升将有所裨益。德企也正因此获得丰厚回报。截止到2016年，
德企成为中国改革开放近40年获益最大的外资企业，也被业内誉为最具有全球战略眼光的国际企业。爬过塔吗？之前也爬过一段。就这个地方是吧？对。3月的河套平原，自动化技术服务工程师袁磊正赶往银川风电基地，即将开始他的户外检测之旅。袁磊所在的企业可谓是德企本土化的先行者。出于对中国发展前景的高度信任，一直以来，德企对中国的长期战略性投资始终坚持不懈。袁磊的工作就是为风电控制系统提供自动化项目售后检测服务。那这个塔顶呢，只有我们的这个控制器。那通过这个光纤呢，连接到这个塔顶上的 I/O 模块。那具体 I/O 模块的这样一个状态呢，还是我们上塔去看看吧。好，那咱先撑一下安全带吧。哦，好的。因为它那个现场风机是没有电梯的，你只能爬上去，但这是无法避免的工作环节。信息采集的过程才是非常重要的，只有获得正确的信息，我们才能够正确的、及时的反馈，而正确的反馈这样一个问题，你才有可能找到解决问题的方式。在距离地面80米高的风机机舱内，安装着防雷电和自动化的关键设备。尽管可以通过远程监控来进行维护，但采集的数据远不如现场勘查来得详实。规范化的检测流程，正是德国风电业长久保持高品质的秘诀。因此，袁磊必须攀爬到80米以上的机舱内现场服务。你后面趴着匍匐，对，别磕着自己啊！前边有个很长的旋转接头，那是铁的。这个主控系统在这个风机的运行当中也是非常重要的。那其次，我们的产品因为是自动化产品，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的服务就显得特别重要。在80米高空打开风机的天窗，眺望远方，袁磊所有的辛苦都烟消云散。占据高度才看得长远。工业检测，其底蕴是精益求精的工匠精神。历经层层打磨，不断进取，德国制造借此磨砺成器。曹经理、各位领导，感谢你们今天来参加。半个月后，裘新宇向上海地铁公司提交了详细的空气弹簧检测验证报告，并和上海地铁达成签约。我觉得作为中国企业，应该向德国企业最值得学习的地方，还是学习它一个严谨的精神。因为只有你有严谨的精神之后，你才能把这个产品最终做好。工业的发展与时俱进，反复磨砺，铸就顶级品质。相比先进的制造强国，中国的工业人都有一种强烈的紧迫感。他们并非天生就具备工匠精神，而是信念使然，经历岁月磨砺，才缔造了人类历史上一段悬念迭出而又精彩纷呈的工业传奇。这是让人愿意追随的身影。一路奔走，我们进步，与德国同步。我是不放下看的，我是好没有完成，我不能看，一看就头晕了，因为我有点恐高。我的德国同志在一件事情没有完成之前，他们会兢兢业业，不管到多晚。正常，德国人从来不加班。加班这个也是很，大部分人是不加班。Ist es so, dass wir eigentlich eher gerade die Beschleunigung gerade sehr stark empfinden, aber es stimmt schon.
Um schneller zu werden, muss man manchmal langsamer werden, nochmal ruhig nachdenken, ist es das Richtige, was wir tun, Kräfte bündeln und dann in die richtige Richtung mit der notwendigen Geschwindigkeit marschieren.